环保局人员来到饮料店宣导稽查，因为新规定正式上路。7月1号新制上路，买饮料前只要记得带上自己的环保杯，就能够现折5元。就有连锁饮料店选在新规定上路当天推出联名环保杯，抢攻优惠商机。统一超商也推出每月一号加码7元折扣，星巴克省最多可优惠10元。但7月1号上路的可不止环保杯优惠，包括第三轮家用快筛开卖，幼童可以免费领5剂快筛，还有租屋补贴以及电费调涨。炎炎夏日，冷气真的不开不行，但电费调涨后，一般住宅用电如果在1000度以下不受影响，但超过1001度以上就会调涨9%。小心控制一下，应该不会超过那扣的。用电大户得小心省电，而租屋族则迎来租金补贴加码，预计将有50万户家庭受惠，补助金额从2000到8000元不等。其中35岁以下单身青年、新婚2年内或是育有未成年子女的家庭，补助还有倍数加码。那像这年纪就自己出去打工嘛，就是收入也不会很高，然后有补助是蛮好的。现在经济不景气，然后物价通膨，然后蛮多人都蛮需要这个的。除了租屋优惠，国旅补助也将在月中开跑。7月1号新制上路，可得掌握清楚，才能在守住荷包的同时，也把小确幸一网打尽。台立新闻长荣孙颖丽台中报道。